嗨，我陈武啦，欢迎来到数位宇宙。开放式真无线耳机的先行者 Clear 推出过许多受欢迎的款式，像之前出到 Clear Arc 3代后，更有衍生的 Max 版与 Pro 版。而我们桌上是最新的 Clear Arc 5，直接跳过了4。他们可能想避开4的谐音，或者觉得山上老师不够优雅，得直上老5。不管怎么样，这一代有蛮多升级的部分与一些小小的精简。我们手上这一台 Arc 5运动版究竟表现如何？马上来瞧瞧。规格上 ，Arc 5采用蓝牙 5.4 的高通 QCC 5229晶片，以开通 LE Audio， 不仅支援 aptX Lossless 无损编码，还有通用的 LDAC 呢。续航提升到12至60小时，但就没有无线充电了。耳机本体延续 IPX7 防水，能够直接水洗。直接看到外观，触控充电盒升级成 AMOLED 萤幕，并多了一圈电镀装饰。耳挂耳机长得则跟之前很像，主要改在一些小细节。Arc 5充电盒的萤幕大小同样维持 1.6 寸，换上 AMOLED 后呢，看起来更漂亮了，可以操作很多功能，包含遥控拍照、自定桌布等。然后盒子内侧都有个化妆镜，妹子戴完耳机能确认仪容。你各位男士别觉得用不到，请好好检查鼻毛有无外露。下方的紫外线耳机杀菌也延续下来。其实充电盒长度与宽度还有缩减1咪咪哦，就高度没什么变，少了无线充电。耳机采用新一代医疗级记忆细胶耳挂，内部弹性金属的柔软度更佳。那耳机本体表面改成雾面亲肤的材质，重点是它角度往下调了一点，会更贴合耳朵。当人体工学提升以后，就不再需要仰赖伸缩结构了，这边变回纯的转轴，不能伸长缩短了。所以 Arc 5整体来说轮廓大致不变，细看之下颜值又比3代精致。果然3上更优雅，这个笑话大概讲过3次以上。接着在佩戴上，耳机重量为 11.5 克，因为尾端变细了，对眼镜仔更为友善。加上前面说到本体角度调整过，戴起来舒适度有在提升。虽然 Arc 5不算娇小的耳挂式，但经历如此多代更新，我觉得应该没那么挑耳型了。那它延续触控加6轴感应的头部 AI 体感控制，以及 AI 语音控制 2.0， 端看你喜欢动口、动手或动头。这一代更多了一颗顶部实体按键，用于配对开关机。对于出门不想带充电盒的人来说，算贴心设计。不带可能无感舒服，但带了能多层保护，这也是陈武老师再三强调过的重点。其他功能面 ，Arc 5具备 AI 声静横听，会根据外界嘈杂程度动态调整声音，省去你手动调整音量的步骤。建议搭配听力保护功能一起开啦，让你既享受开放式的优点，又避免音量过大造成的风险。它还有双装置连线。值得一提的是 ，Arc 5搭载 QCC 5229晶片 ，AKA 高通 S5 Gen 3嘛，其 AI 算力，猜是前代的几倍呢？不是3倍，不是5倍，是50倍啊！这也让他们家 AI 全面升级至 2.0， 包含 AI 体感控制啊、AI 声静横听，甚至等下的音效通话都升级了。未来要是厂商再给个 AI 语音助手那类的功能，我也不觉得意外。声学设计方面 ，Arc 5延续 16.2mm 动圈单体，搭配 Tensilica X Tensor Hi-Fi 4 DSP 与动态低音增强技术，是说它不像前代 Arc 3 Max 音乐 Pro 版加了独立耳廓去驱动，倒是多给个 DSP 加强。大家对这一款的音质定位先有个概念。那 Arc 5特别之处在于，是首款同时获得 Dolby Atmos 加 THX Special Audio 空间音效认证的开放式真无线，也是第一个将 THX 塞进开放式，敢给到双剧院级音效，算非常奢华。实际听起来 ，Arc 5果然延续了 Arc 3标准版的声底，再进行一些风格化调整。它的低音饱满有力，量感够却不浮夸，除非你切换到运动音效，才会更强调低频量感与尾段绵延。中频人声则具有一定厚度，位置没有很突出。不过这次的唇齿音有稍微增加一些，连带的听起来更有清晰感。上代我们提过，人声与乐器的比例算均衡。这次 Arc 5因为又让高频金属声变明亮，应该是想增加清脆感，但不是锐利线条那种。因此乐器的存在感，这回感觉又再比人声多1咪咪。其他像音场宽度、声音轮廓与分离度
度，就一样是 Clear 加优势啦。若是再开启 Dolby Atmos 或 THX Spatial Audio， 不仅可减少头中效应，环绕音效听起来更像是在听喇叭而非耳机。那两种音效可择一开启，它俩虚拟环绕的算法不太一样，一般给你一种就不错了，给到2种属于旗舰级待遇。最后关于它 AI 通话 2.0 的表现，直接录一段让大家听听看。现在是用 Clear Arc 5所录的声音，你各位听听看。录出来的效果如何 ？Clear Arc 5运动版主要升级在5点：外形、佩戴、功能以及2个剧院音效加持。好啦，其实杜比之前都有，应该算4点。但讲5点跟 Arc 5一样比较吉利嘛。这回运动版跟音乐版的功能几乎没有差别，只多了运动音效，就没有计步功能了。选购上我的建议是 Arc 3 Max 与 Pro 版以外的用户可以升级，但凡你看上它智慧充电盒、紫外线杀菌、AI 操控等功能。也都可以试试这开放式小旗舰了。我去年底有访问过他们品牌技术长，为什么买了杜比授权费以后还想再花钱多给个 THX 呢？它的原意大概是 Clear 愿意提供给使用者最新而且最好的技术。以上全是对现在的分享，也不要再看到这个数位宇宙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